10号台风苏拉威力惊人，本港横风横雨，大树连拔起，大阳能板和棚架倒塌，住宅窗户爆破。更夸的是，网上流传一段影片，一名少女在街头被强吹到像被车撞倒一般，猛地扑倒地上，更向前冲马路，幸好当时无车驶过，而少女看样子并无言受伤。由于影片无列明事发日子及事主身份，故已证实真伪。该段昨晚在网上社交平台上广传视频，片长仅6秒，地点估计在吊井岭交通交汇外的行人路上。镜头一开始拍到一名穿蓝色热拿住黑色短伞的妙龄少女从街角出，她起初轮几步，一被强风吹得脚步不稳，有点马失前蹄模样，其后更完全失去重心，哎呦叫了一声，整个向前猛扑落地。由于冲力加上风力，她整个身体住地面像溜冰般急速向前滑行，约10码距离才下来，自己坐起身。从影片所见，女子身上无表面痕，但显得十分狼狈，面上露出痛苦神色，手中的伞翼掉在地上，旁人见状不禁惊呼。有网民浏览影片后不禁惊叹苏拉的威力，连人都吹到东歪道，直言感到恐怖，又称天文台都要提早挂8号，就那个风无小也。亦有网民提醒10号风球下遗留室外，打风出街珍惜好危险。星岛头条 App 经推出最新版本，请立即更新，浏览更精彩内容。